这丝杆子走到一半，这个杆掉下来了，现在把它撞歪了。我这1度多电的电池能量到底有多大？我也不知道。我这个空调，我说还没用到没电过，你们信吗？不得不说，是睡得真舒服啊。这个车怎么停得这么近？等一下我还出不出得去哦。你看，这不是随便搞搞就可以吃中午饭了。这起得晚，好处还是很多的，不仅遇到叔叔的机会没有了，连早餐也给我省了，直接就可以吃午饭了。这外面的招牌写着快餐店，走到里面来一看，这怎么是工厂的大饭堂呢？问了一下，外面的人也可以吃，我这一份才10块钱，真便宜啊！吃饱喝足，继续挂着吧。兄弟们，你们说今天我几点钟才能开张？肖老板，这个空调舒不舒服？不舒服啊，装你车上就不舒服，应该装到我车上。有没有想法？你也去安排一个，就才几千块钱，2、3天就搞定了。这个行情哪里有谁装得到？这丝杆子走到一半，这个杆掉下来了，现在把它撞歪了。这个杆有没有事？这走到一半就砸下来了。没有事了，烂掉了。你们这个杆是走到一半砸下来的哦，我刚刚特意拍了照的哦。你不是说我车头撞的哦，是走到一半砸下来的哦。我那里都有视频哦。有视频，我这有。你看你的监控也可以，看我的监控也可以的，这怎么是？如果说是我的问题的话，我反正有保险，是吧？我也不是说推脱责任，确实是我的问题的话，我有保险。后台，开走了是吧？下再慢一点。好，那我就先走了哦。好。哎呀，这是干的。他直接说叫我直接走就好了。哎，物业这边说没什么事，让我下次注意一点。我说我也没办法，都走到一半了，都砸下来了。我现在给你们回放一下这个视频，你看前面的车过去之后，杆已经掉下来了，然后我来之后又升起来了，然后你看我慢慢的走到一半的时候砸下来了。要不要下车？不下车，我带着你一起去佛山啦。走啊！现在已经到达装货地了，太难混了，兄弟们，你看一下，这一开张就3点钟了，就这2个没有单过去吗？兄弟们，佛山我又来了，这个空调的店根本用不完啊！你看，我又要开始充电了。